嗨，小朋友们，欢迎来到嘟嘟 at， 马上就要开始啦！记得订阅我们的频道哦。先画2个一样大的同心圆，前后大概3个同心圆的距离。前面画一个车头，后面是一个开放式的车厢，再配上车窗和车灯。小朋友们是不是已经猜到今天要画什么车啦？对啦，是小型货车。最后把车子的最外圈描得粗一些吧。车头是蓝色的 Blue。车窗是天蓝色的 Light Blue。而车厢则是深蓝色的 Deep Blue。小朋友们别搞混了哦。黄色的车灯出来啦 Yellow。里圈是浅灰色的 Gray。还有2个轮胎的外圈是深灰色的 Black。注意，倒车灯是红色的哦。Red。瞧，一辆蓝色的小型货车画完了，开始工作吧。如果你喜欢我们的视频，那么请订阅我们的频道。下期再见啦，拜拜。